全网最小的美女挖机师傅。Hello， 兄弟们，今天我们出来干一点活，挖个无机。这是今年干的一个比较大一点的活。自从今年开工啊，干了3个起步价的活，后面呢基本上都是起步价活。今天呢总算接了一个稍微大一点的，明年开工我们一定要开好。这个房子呢被东家拆掉了，因为这个房子的瓦片还有那些木材呀，东家还需要。大家看一下前面那个房子，拆的这个房子啊和前面那个房子啊高度差不了多少，所以啊他们人工拆起来呀就比较简单。他们这样拆了其实也挺好，我们来了呀就直接把平台搭好，搭好了啊就直接装车。现在我们装的这个砖块呢，东家联系到了一个沙场，把这个砖块拿到沙场去，然后啊沙场啊再跟他补贴一点运费，剩下的运费啊就需要东家自己出了。不管距离远近，沙场啊他只补贴100的运费。今天这个距离啊，这些货车司机啊要的是140左右，然后啊沙场补100，然后东家还要自己贴40块钱。大家是不是觉得很麻烦？给他拉东西去还要自己贴运费，是不是觉得多此一举？其实啊最主要的原因呢是东家没有找到一个好的道场。今天这个无机呢要往下面降1.2米左右，然后边上啊还要挖一个地下室车库，我们大概算了一下，大概要拉个30-40车，所以这么多沙土啊就没有地方堆。东家找了很半天啊，好不容易才找了一个道场，但是这个道场啊也不是很大，这个位置呢到了10几车啊基本上就到满了，然后前面呢是人家的，然后又有一个水沟，我们就堆成这个样子就不堆了。这个道场呢我们又拖了一台挖机过来，道场这个活呀就比较简单，然后这里啊我们就是让徒弟在这里搞，不要看着动作这么生疏啊，毕竟才来几天。这个位置倒完了之后，我们把表面平整好之后，东家临时啊又在前方找了一个堆建渣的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前面那个竹林里面，以前这个里面呢是一块平整的地，不要问我为什么知道，老铁们，因为这个地方是我们老家，我在这里长大的，对周围的环境呢特别熟悉。右边这个邻居修房子也是因为没有地方堆建渣，所以啊就把这个建渣呀就堆到后面那个地里面去了，就导致现在这个地啊就形成了一个大斜坡。前面那个房子边上啊就是我们以前的老地基，现在房子都拆了好多年了，都荒废了。我们来了之后啊先把这个路先打整好，等一下呀马上车子就来了。车子倒是来了，但是车子啊还倒不过来。这个位置啊大家看一下啊，稍微有一点斜坡，但是视频中有看着不是斜的，车子倒不动，只能倒到这个位置，只有让它在这里把土卸掉，然后啊我们再一斗一斗的往后面转。这个活呢就比较简单了，我们呢就把这个平台搭好，搭好了之后让徒弟上去往后面甩，周围没有什么障碍物，然后啊又没有什么要求，所以啊这个活是徒弟练手再好不过的。我们把镜头切换到挖无机这个位置，上面的泥巴我们挖的差不多了，然后啊后面有一点石头需要打，我们先把边上这个地下室的泥巴先挖走再说。路边上有一块空地，在车子没来的时候啊就可以把这个多的泥巴啊甩一些在那个空地里面去。所有的泥巴我们都装完了，准备说把这点石头打了，这个活就可以结束了。万万没想到啊兄弟们，大家可以看一下石头的颜色就知道这个石头就比较难啃了。在干活期间看见一个美女抱着一个小孩，我们也下去啊抱一下。在这里给那些爱看挖机的小朋友声明一下，想看挖机的话一定要在妈妈的陪同下才能看，搞不好啊还可以让你在挖机上面来体验一下。简单的跟他说一下还有模有样的推这个操纵杆，是一个开挖机的料，一定要大力培养一下。
我们这个活还没干完，他们工人呢都进场了，先把后面那个坎子打起来。这个枪杆呢基本上打平了，打废了，我们又换了一个新枪杆。后面还有一点石头实在打不动了，换了呀，把这点石头打完，这个活也就结束了。Hello， 兄弟们，今天我们又出来干点小活喽，又是个回填活。这个地方啊，我们已经3进3出了，也就是第3次来干活了。老粉丝都晓得，这个地方是我们今年子的开工活的地方。今天呢，我们主要目的就是回填。老板了啊，喊你车子拉的材料来，我们把材料直接把它回填进去，再拍一拍就行了。但是啊，我们在干这个活的时候啊，这个东家啊临时起意啊，就是说临时搞点其他活。这个地方啊，下面本身是一个排水管的，但是啊那个排水管很小，水走不进。东家呀就是临时决定把这个地方挖了，然后啊把那个排水管啊搞大点点。如果说不搞大点的话，到时候一涨水起来之后啊，那个水就会冲到他的那个车把。这个活其实不是很难，最主要的就是边上有水管。我们干这种活的时候啊，一定要把丑话说在前面。就算你有把握把它挖不烂，但是你就不能那么说啊，你就说万一搞坏了，是不是？给说白了就是给自己留条后路。你如果说打包票说我挖不烂得行，但是万一这个石头一挤把它挤烂了，是不是？到时候自己打自己的脸。所以说干这种有一定的危险性的活，我们还是要跟自己留点后路啊，不要把话说得太死。最后啊，我们还是比较完美的把那个活干下来了。最后还剩一点的呢，就让他们人工自己来清了。本身这个土啊，老板是花的100多块钱一车拉起来的，但是现在呀，由于这里加了工程，然后那个土啊就变多了，然后我们直接把多的土啊又甩起下去。我们把那个回填好了之后啊，还是跟他拍一拍啊。这个活我们干完了，就把挖机开下去收下面那个面了。下面这个面呢，最开始啊，东家呀喊我们来，我们由于有点忙没得空，然后啊他就喊了一个尾挖，小尾挖来，特别小的那一种，说白了就跟那个小娃儿的玩具差不多大的那种。然后来收了之后啊，就说他说一收就长痘痘啊，搞半天不得行。所以说呀，我们最后啊还是等我们来。我们在开始收那个面的时候，首先还是要把自己的车位啊占平，占平了之后啊，我们再来收。收完了之后啊，我们最好还是用斗背去扫一扫。扫啥子啊？是扫那个斗齿印，因为那个斗齿印呢，它始终还会占点高度。这样一扫了之后啊，基本上就达到老板的一个深度了。我们把多余的泥巴扫到角落之后啊，再收一抖抖，收了之后啊，再用斗背啊拖一下就 OK 了。后面的啊就重复之前的动作，直接收完就 OK 了。然后就收小背，抖抖落地了就收小背，收小背做行走。OK 啊，好，差不多了啊，你们可以提大背放下来，把每个步骤记得起。落嘛，提嘛，背下去。动作幅度慢点啊，提起来还提起来。好，往前走点点还，把看上去。你把那边右边把你右边看上去，不能走多了，不能走掉了。走嘛，先走嘛。还走点。好，把推手板放下来。好，还往前走点。我想证明我了不起，我是要告诉人家我识这东西，我一定要。好，行了，转。
小背往回收啊，小背往回收，就跟那边转，小背往回收，大背往下压啊，莫手抖噻，莫手抖，大背往下压，大背提高很大，只有刚好过了那个货箱板板就行了，你提高很大，重心就在后面来了。踩，要踩7踩。好，落下来，慢慢落，慢慢落，慢慢落，边落边收小背嘛，它就不往前戳噻。你们说这样的教学模式到底行不行？兄弟们，上个视频我们把那个房子拆了，然后就很多柴，我们等着那些工人把那些柴捡完了之后，我们再开始挖那个牧场。这个期间啊，我们在旁边来站个电杆。在站那个电杆之前呢，我们还是先把那个坑先挖好，挖好了之后啊，我们就直接去吊那个电杆。吊那个电杆的时候啊，这个索索啊一定要记得起，不能绑得太长了啊，就说刚好能给长，然后用斗背稍微顶一下，这样吊的话它才不会倒。我们把电杆吊过来之后啊，直接放下去开始回填土。刚开始这点土啊肯定是人工填的，然后啊就跑下去帮忙大细填一下。我们把土填到一点之后，我们就拿了一个棒棒使劲往下面夺，因为那个坑有点深，你如果说不使劲把它弄紧的话啊，这个电杆就会很松动。人工回填的差不多之后啊，我们这个时候啊就可以把索索解开，然后用挖机再来填点土，然后再拍一拍就好了。我们把电杆扎好了之后啊，工人把柴也捡完了，我们就开始清理那个渣渣了啊，建渣了。清完了之后啊，我们就开始凿平、搂平了。这个无偿的一个平呢，是我自己剪的啊，因为老板有要求，必须就是说啊，要慢慢一层层的刮换着。然后啊，无极旁边的就让学徒来整，让他们边干活边练习凿平。整体来看啊，还算可以，只是说呀，不能细看。最后我们再来给它收一道就行了。毕竟是在刚学刚练，要求不要太高了。这个面呢，总体来说还是可以，就是中间这一块呢，稍微低了一点点。我们2个挖机还是分工干活啊，一个练习凿平，一个也就甩土。这无偿里面的机具啊，本身呢说的是搞挖机挖，但是哈，我们那个没得小斗，然后最后决定呢是人工挖。旁边这个把子啊，我们已经平出来了，已经压出来了，最后啊就把那堆石头清了，这个活啊也就结束了。清那个石头的时候啊，也就是学徒们搞啊，边跟他们说，这个石头应该去挖，反正让他们多练习下嘛。只是说呀，这个活呀，其实正常情况下干活时间不会很长的，但是由于他们上去搞的话，本身一天的活啊，搞了个2、3天。这个都不存在的啊，反正这也是个熟人的活，又让徒弟们慢慢练一下。最后我们所有的活都搞完了，车子也来回的碾压了一下，看起效果还是很不错的。总体来啊，这个活啊，80%都是徒弟在搞，最后收面那些啊，是我来收的哈。这有什么就说什么，点个赞吧，兄弟们！你们说这样的教学模式到底行不行？奇丑无比的一个边坡，兄弟们，今天我们出来测个房子，挖个屋的事。在测房子之前呢，我们还是先进去确定里面到底有没有人，毕竟安全第一。今天这个房子啊，我们是安排徒弟去测。本身呢，这种木房啊，楼层不是很高的，对于我们6零挖机来说呀，测那个房子是没得任何压力的。然后啊，就让徒弟上去感受一下测房子。
之前我们就说过，测那种木房啊，其实要求都不是很高的啊。最主要的就是我们把那个房子啊测完了之后，清理那个木材的时候啊，一定要小心，一定要注意，因为那个木材就不比那种砖块呢倒下来之后啊，就不会顶那个高，但是那个木材就不一样了，挖完了之后啊，那个木材就翘起很高。我们如果说在挖那个木帮忙的时候啊，稍微不注意啊，就会把车子碰了。由于我们另外一台挖机也在其他地方施工，然后嘛，我要过去一下，然后就跟他特意的交代了一下，挖那个木棒嘛，一定要小心。但是越是担心的事情啊，越容易发生。最后啊，我忙完了之后过来看，车子这个位置都已经躲进去那个窝了。我问他晓不晓得，他说晓不得。好嘛，这种事情我们以前也干过，明知道也假装说不知道。哎，不管了。然后啊，里面那个边坡呀也刷得乱七八糟的，因为他以前没刷过，也没跟他说过，所以说呀，就凭着感觉自己刷了一下。然后这个位置啊，他为了挖了棵树，也挖了一个大坑。我们没办法，只有挖泥巴把那个坑先给它填平，填起来。填起来之后啊，我们再来刷下坡。我们把那个缺口筑起来之后啊，就开始修那个坡。由于下面那个根脚位置啊，它挖得太进去很了，修的话也不是很好修，我们只有把上面呢削一点点，到时候再看情况。我们把坡修好之后啊，然后多了很多泥巴，我们先把泥巴钻出去之后啊，再用车把它拉起走。这个就是修完之后的结果啊，奇丑无比的一个边坡，中间我去的太多了，要想拉直的话就必须从那儿切下去，这样的话就会挖很多凸下去。最终啊，我们跟东家商量了一下，还是决定削一点进去。削出来之后啊，看起只要不是很窝，不是很斜就行了。我们削完了之后啊，再来看，这个基本上啊就差不多好多了，也就这样子了。兄弟们，今天我们出来挖个鱼池啊，之前有很多人留言让我拍个挖鱼池的视频。好，今天我们就跟大家安排一下，视频有点长，大家用心的看完，看完了之后你也会挖啊，你也是师傅。首先第一个啊，我们就是先下去，这个位置之前呢是有个小鱼池的，因为长时间没人打理，然后就荒废了。现在东家也回来，想把那个鱼塘啊扩建一下。我们首先呢，就还是要先把那个田里面的那些杂草那些全部跟它清理干净。我们在清理这个杂草的时候啊，我就发现了个问题啊，这样清的话还是有点慢。然后啊，我们这个时候啊，就用推土板去推了一下，这个效果还是挺不错。所以说啊，我们有推土板呢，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推土板呢合理的利用起来，这样的啊事半功倍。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整个推完的效果，还是挺不错的。我们把上面这一块切完了，然后就下去清下面这个田。这块田边上啊有很多树啊，跟东家说把它挖了完，他也不让挖，他也怕留起。这样啊，就有时候干活啊就很受影响，车子啊都刮得稀巴烂。我们把杂草清完了之后啊，就开始做堤坝了。这个堤坝呀，我们最好是稍微挖深点啊，一层层的给它筑起来，这样啊就防止漏水。挖好了之后啊，我们再开下去，用斗背呀，在那个面上挨的拍一道，拍扎实。这个位置刚开始挖的有点窄，我们再挖宽点点，然后还是用斗背挨挨的拍一道，拍扎实。拍完了之后啊，我们就可以往上面加土了。加那个土的时候啊，记得起不能一次性加厚很了啊，加个30-40公分。加好了之后啊，我们再用履带来回的碾压一下，然后我们再用斗背跟它拍一拍。
拍完了之后，我们又往上面加土，加好了之后，又重复上个动作啊，压完之后再来拍。我们把堤坝筑的差不多之后啊，我们再来把这个之前堆的这个杂草啊，再来处理一下。由于那个杂草啊那些没地方堆放，我们只有把它除的这个位置，把它除扎实。除好了之后啊，我们在这个旁边呢，再给它筑个坎子起来。这个鱼坎啊，就和那个堤坝一样的，也是一层层的往上加。拍完之后啊，这个旁边这个鱼坎啊，基本上啊就和那个堤坝差不多宽了啊，差不多有个3米多宽了。因为之前那个杂草占了一点空间，然后我们再筑了一点坎子起来，所以说呀，这个位置显示得很宽。坎子拍好了之后，我们就下来拍这个边坡。这个边坡呀，我们要先把它拍扎实，拍扎实了之后啊，再来刷这个坡。这个边坡拍好刷好之后啊，我们就加里面那个边坡了。里面这个啊不需要挖之前呢这个坎子有点蹬，然后啊这个东家说呀，这个边上啊容易缩容易垮，就说让我们加点土把它整斜一点点。我们也是一层层的拍，拍完之后再来刷。刷了之后啊，我们顺便把那个里面那个土啊给它清理一下，然后把清出来的土加到那个堤坝上面，然后又是一阵狂拍。挖鱼塘啊，用的最多的就是拍平了，头的那个人难受得很。我们在清这边淤泥的时候啊，挖到了很多黄鳝。这个老板呢也在旁边看看到了一个就喊我们给他挖过去，然后我们边挖呀也在边找，最后啊找出那个黄鳝还是挺多的，最起码吃一顿没得问题。我们把这个淤泥那些清完了之后，我们就开始来拍那个堤坝那个边坡了，也是使劲的拍无情的拍，拍得越扎实越好，防止漏水嘛。拍完了之后啊，我们再把那个塘底用斗背扫一扫，扫平顺了之后，我们再用履带来回的碾压一下。东家说要在这个地方安个储水管，让我们挖个沟出来。管子放下去之后，我们再跟它回填一下。然后啊，我就问一下东家，这个安不安龙眼儿？这个东家说呀，他挖了个鱼塘不是为了营生的就是过年回来的时候喊些亲戚朋友回来钓鱼，自己耍的，所以说呀就不安龙眼了。这个鱼塘我们就挖结束了。这个边上那些边坡看起不是很规整，但是东家呀他的要求不是好看，只搞扎实就行。整个鱼塘的面积不到1亩，差不多有个8分左右。挖了不到20个小时，18个多小时吧。大家觉得这个值不值？兄弟们，今天我们带着徒弟们出来干点小活路，挖个发丝池，也就是养猪场用的。之前的视频呢，我们都是私下里跟他们讲，今天我们来一个现场讲解边干边跟他们说。我把杆子出好了，撑起来。好。切凳，这个切凳是往下切。你那个横切那个是修面，修斜面。要切正的话，你只有往前切，你都是切下去。前面也是一样的切面，前面适当的可以开斗，你再把跟脚那些地方切直。你看你那个我收了一下，和你那个你看相差好宽，是不是？最好的像挖得比较宽车头是横起铁，
我们那个铁是竖起顶的，要是横起的可以左右摆，左右走嘛就不容易挖斜。我本来是个发胶池啊。哇，是噻，死做的，摔得多的。哦。有些东西，假如挖1米，你就不能直接挖1米，你只能挖到80、90或者70，剩下的就慢慢来修，一层一层的刮。你一直性挖到位，里面那个哈数一下，要么就挖多了，挖少了嘛，你可以慢慢修，挖多了有些田地就不好整的了。田地还是我们的原生土要好些。老板的要求啊是挖3米多宽，4米多长。但是我们这个土啊都清得差不多了，然后东家说既然这个全是土啊挖得动，就说我们就往深里挖，然后就不挖那个长了。所以说呀，我们又重新开始挖啊，挖到老板觉得深度够了的位置就行了。我们挖到位了之后啊，还是用斗斗拍一拍，拍平顺，然后再把根脚那些泥巴一清了，这个活啊就快结束了。清完了之后，我们再上来把之前站的那个基围的位置这个填平啊，整个小平台，到时候啊他们好在上面堆材料。弄平了之后啊，然后我们再在表面上暗暗的拍一拍，这个活就是这次结束了。兄弟们，今天我们来干点活啊，回填。这个宝坑呢是我们正月间啊挖出来的，现在宝坑那些都倒好了，现在就需要回填了。这个活比较简单啊，就是把多余的土挖过来回填里面就 OK 了。这个活土地完全是可以胜任的，但是到了这一块啊，现在我们挖起站的那个位置，土地目前为止肯定不晓得啷个去挖，然后啊我们上去跟他说一下，看他搞不搞得懂，下一步我们挖机站到哪个位置要好挖些。我们把那一堆清完了，后面就是主要就是清挖机做的那一堆。你想啊，这一堆啷个去挖，到底啷个去挖好挖些。挖机站位站在哪个位置？在降层喽。把平台再往下降噻。然后啊，斜面甩嘛。往哪甩？斜面的。斜面呐？斜面甩嘛。斜面甩啊？挖个斜站在那个甩嘛。你挖机能上位没问题啊？就站到那小窝子去甩。是啊，你说搞个斜面，那个斜面啷个搞？我都没听懂你那个斜面是啥子意思。你想好了，想才位了，我就让你来搞。现在转不转得过来这个弯？挖机站在哪个位置？站到哪儿？啷个去挖？你想啊，你把那个想明白的话，也就差不多好圆了。我跟你说，其实很简单的一个道理，我一说一句，你肯定就听得明白。但是呢，给你说了之后啊，就没得你自己想出来的，有那个深刻的印象。说白了就是培养你干活的一个思路。那有下去哦。下哪儿？下面。挖机往哪下？就是下到我们前面挖那个地挖这个位置啊。那我们那堆土有啷个挖呀？包头挖又降平了，降它又上来了。降了又上来，那我们挖机这个平台，它始终还有一个平台啊。那平台上那个土又啷个整呢？又站到脚下去，又慢慢勾呢，没事甩噻。你慢慢摔，关键是你挖机站的那个平台，你始终你是挖不到位呀。而且这样的话，挖起哈，你说那慢的好多呀，是不是？所以说嘛，我们的局限性不要老是盯到我们现在挖机做的那个位置，你也要把我们现在填的那个位置也要看一下，要灵活。我跟你说的已经很明显了，你还想不想得明白？不要局限于我们现在站的那个位置，知道吧？这是高头。牛车。对呀，这是到我们挖机根据的那一块儿，我们就可以站在那个头，就直接伸下来就挖的往那边甩，是不是？很简单噻，你老是就是一直想的就是这个我们现在坐的那个地方，
前面我们回填那个位置，你想根本没想哪儿去，挖机可以上去，是不是？那个是回填起来的，你肯定挖机到时候还要上去刨，还要上去整平，还要给它压，还要给它撇，就用不着啥子你说的，哎呀，搞个斜面啥子往下降，那就没得必要了，是不是？那一说的话，那个一说通了，是不是就感觉很简单，是不是？很简单一个活路，越是简单的活路，它都还有一定的干活的思路方法，所以说那个东西比较多想啊。我跟他说了半天啊，他总算是想明白了。现在我们就把挖机就那个开上来之后啊，把挖机坐在那个宝款上面，然后啊再来挖。这样的话，我们之前的这个机位啊，就可以把那个多余泥巴先跟它挖起走。泥巴挖完了之后啊，下面还剩一点点，我们到时候还要下去清一下。然后啊，这个位置啊，以前是个粪坑，我们把这个位置啊，把多的土给它清了之后，这个土不够了，现在我们又在他们房子旁边啊挖几车土去回填一下，大概吧差个2-3车那个样子。我们把土拉到位了之后，现在就把这个土跟它回填起，填完了之后啊，本来说来回的跟它压一压，边上也跟它拍一拍，但是哈，这个东家说就不要拍了，这个宝坎比较薄啊，怕到时候一拍炸开了。